网友提问：我们是闪婚，婚前挺好的，但宝宝出生之后就全变了。他不再体贴我，我们的生活除了吵架就是吵架。虽然每次吵完哄我，但只有三天的热度，之后又恢复原样。现在吵得我也累，他也累。我不明白，才结婚一年多，感情怎么就会变成这样？我该怎么办？闪婚说明本来了解就不够，但是突然进入琐碎的婚姻生活，很多现实的问题扑面而来，所以你会措手不及。再加上突然来一个孩子，就像一个无言的第三者，给你们本来就乱的这种生活节奏又增添了一些生活的烦恼。所以你的生活过到今天这个样子是一种必然，但是事已至此还有什么办法？只有先结婚后恋爱，先志同道合的承担责任，再情投意合的谈一场真正的恋爱，当然还得带上孩子。